沉寂15年后，张小斐终于用实力证明了自己，成为了第34届金鸡奖影后。站在颁奖台上的那几分钟，成为了他前半生最高光的时刻。张小斐出道多年，受尽了白眼和委屈，明明是科班出身，却始终怀才不遇。这次张小斐夺得金鸡奖影后，也算是名至实归。虽然张小斐在得奖之后，圈内很多人都发文祝贺，但是你知道张小斐在这之前到底经历过那些委屈和白眼吗？2018年，张小斐还是一个不怎么有名气的小演员，在录制综艺节目《我就是演员了》的时候，当时张小斐和演员孙茜一起搭档，两人要一起表演一个作品。但是在节目的花絮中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距离正式表演还不到10几个小时的时间内，张小斐曾多次表示希望能和孙茜对下剧本磨合，但是孙茜却一直以捋剧本为由拒绝，有时还不理张小斐。张小斐因此甚至崩溃大哭。在本就不充裕的时间里，孙茜却一直沉浸在自己的节奏中，完全不管别人不和人家对剧本，可以说自私的过分。最终结果可想而知，张小斐不出意外的落选了。张小斐对导师表示，是孙茜不配合排练才导致的，但是孙茜却说私底下两人排练了很多次，暗讽张小斐不诚实，于是梁子便结下了。事后，张小斐的经纪人更是发长文手撕孙茜，指责是因为孙茜无视张小斐，没有办法好好排练，才导致表演失误。接着，孙茜老公和经纪人接连下场，说张小斐靠矫情邀功，抢夺他人资源，还要陷他人于不义，仗着人多势众，让张小斐只能吃下哑巴亏。试想一下，如果当时张小斐拥有如今的成就，孙茜还会那般不将张小斐看在眼中吗？而在《你好，李焕英》爆火后，这件事情再次被网友们扒了出来。这次网友们纷纷为张小斐打抱不平，跑去孙茜的微博下留言讨公道。结果孙茜的经纪人却直接出来给《你好，李焕英》打了低分，还在社交媒体上说其为烂片。孙茜经纪人的这种行为，让很多网友都觉得实在是太 low 了。没伙食的张小斐参加晚宴，甚至连自己的椅子都没有，只能尴尬地站在一旁。别的明星在一起打麻将聊天，而他却只能站在一旁不知所措。可以说娱乐圈这个名利场向来都是如此的现实。2005年，张小斐考上了北京电影学院，和袁姗姗、杨幂成为了同寝室室友。相比同寝室的杨幂作为童星，大学期间就片约不断，接戏接到手软。而张小斐作为从小城市出来的姑娘，除了努力刻苦，似乎也无法从别的方面胜过其他同学。在大学期间，张小斐是老师同学眼中的好学生，但是张小斐本身并没有什么背景，更没资源，一直以来都没有什么机会。从北电毕业后，作为同寝室的杨幂和袁姗姗都已经崭露头角，而张小斐却还只能做着龙套演员。期间，张小斐可以说受尽了白眼和委屈，甚至有时还会遭受到制片人的当众羞辱。张小斐因此还曾深受打击。北电的老师眼看张小斐在演艺道路上一直怀才不遇，于是就建议他报考广电，先找个班上。考试一直都是张小斐最擅长的。没多久后，张小斐就听从老师的建议，成功考入了广电，成为了一名吃公家饭的主持人。也正是这次的转变，张小斐终于迎来了自己人生中的贵人贾玲。在一次小品中，因为女主有事无法赶来，贾玲第一时间就想到了张小斐，于是张小斐就抱着试一试的心态顶了上去，最终出来的效果却是出奇的好。而贾玲也发现了张小斐身上的喜剧天赋，于是贾玲在这之后就时不时的找张小斐拍小品，一来二去，两人就成为了很好的朋友。后来贾玲成立了大碗娱乐公司，签约的第一个人就是张小斐。2018年到2021年，冯巩和贾玲连续4年带着张小斐登上春晚的舞台，这也为张小斐增加了许多的知名度。但是真正让张小斐一夜成名的，还是贾玲导演的处女作《你好，李焕英》。张小斐凭借着剧中的表演一炮而红，一夜之间就成为了国民妈妈。而张小斐更是凭借这一部戏成为了金鸡影后。在沉寂了15年之后，张小斐终于涅槃重生，领奖台上风光的几分钟，可以说是对张小斐出道这10几年以来最好的礼物。
可以说张小斐这次得奖，完全称得上是名至实归。